各位点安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同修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有后学学习导读，我们现在开始恭诵开经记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。今不见结邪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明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盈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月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烧拔舌成杀绝，顿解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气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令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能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拔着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手印，在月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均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炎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廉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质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霹雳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至怀中解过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是允甘露，消融顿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取怨亲，何表无声持冷厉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生心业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越咸咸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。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醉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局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
犹如仰箭射西空，自力尽，箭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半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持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首为？佛性借珠心地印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结斧袭，两股金幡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赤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当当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凡奴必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桥尾。邪人不了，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知见力。大丈夫并未见，般若分析金刚愿。非但空吹怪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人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月。含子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切三奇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无灵劫和交涉。不可匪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立局至今不可见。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舍朝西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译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际浅不空空。20空门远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横。横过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气盛远息学渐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将在身，不惜厌数更尤人。必得不遭无间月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台名无杂数，一密生省施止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
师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人大笑吼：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灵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西争。不是山珍成人我，究行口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且北如来普科者，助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乘凳皆虚行，多年往坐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埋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解。直指为业广施功，根进法中悉捏怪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息还数在。积焚王善不能参，另一依王真得陀。在意行禅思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缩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结。有2比丘犯淫煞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欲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果今劫齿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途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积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无尽为惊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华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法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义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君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不说话，劳身一马念无声。
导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张冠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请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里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礼请各报自己姓名。训示林离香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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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今晚就学习到